长征7号运载火箭在海南文昌航天发射场首飞成功，火箭搭载的多用途飞船缩比返回舱10几个小时后在巴丹吉林沙漠着陆。东风着陆场搜救大队队员们承担起返回舱搜索回收的重要任务。然而，茫茫沙海一望无际，搜索寻找过程中面临着哪些困难？为圆满完成任务，他们又做了怎样的准备？军事纪实本期播出，搜寻天外来客，长征7号运载火箭返回舱回收纪实。北京第一次作战预报已发出雄鹰声浪，开始跟踪返回舱结束，开始海军光学跟踪战场，向你通报第4次作战预报。各号注意，已经获得返回舱准确落点，各号做好出发准备。指挥中心发出的最后一次落点预报结束。岐山明和队员们即将开始长征7号运载火箭返回舱搜索回收。起飞时间2送10，送3，送7秒，只有3毫秒。持续长吗6月25日晚上8点。我国新一代运载火箭长征7号成功发射升空。随着火箭飞越海洋，升入太空，它搭载的多用途飞船缩比返回舱也将在经历19个小时的飞行以后返回地面。此时，距离火箭发射升空已经20个小时。岐山明他们的目的地是90公里以外的巴丹吉林沙漠腹地。巴丹吉林沙漠是我国第3大沙漠，被称为世界沙丘之王。在它的西北边陲，仍有1万多平方公里的地域，至今没有人类的足迹。此次长征7号运载火箭搭载的多用途飞船缩比返回舱，就将在这片沙海中着陆，而这也是全世界火箭发射中将返回舱回收着陆点选择在沙漠的第1次。那么应用最多的，大家最著名的也还是狮子王7着陆场。第一个呢，视野非常开阔，不论是测控的跟踪，还是我们空中和地面的搜索，视野非常好。第二个呢，这个隔壁它这个地质结构啊，非常有利于这个返回舱的着陆，它这个软硬度非常适合。第三个呢，就是你车辆啊，这个到达的速度比较快。搜救官兵们需要在第一时间赶到预定返回舱着陆点。然而，和戈壁滩不同，沙漠地质松软，在沙地里驱车前行，困难重重。14年进沙漠的时候，可以说我们是一张白纸，我们所有的驾驶员都不知道怎么在沙漠里面驾驶车辆，所以可以说是寸步难行。走了不到3公里，我们的车就全都陷在沙子里。随着沙漠中气温的升高，沙质会变得更加松软。
如果这时候陷进沙里，不借助另一台车往外拖拽，车辆几乎无法脱困。为了减少这种情况，每次进沙漠前，岐山明他们都会对车胎进行特殊处理。先放气，这样放气可以在沙漠里轮胎与沙子之间的接地面积较大，防止在沙里面陷车。除此之外，沙漠中沙丘连延不断。有的沙丘和地面的垂直度甚至达到70、80度，要翻越这些起伏的沙丘，对驾驶员的心理和驾驶技术都是考验。那种感觉就是像坐过山车的感觉一样，我们俗称叫沙漠过山车，感觉到心都提到这个嗓子眼上去了。而沙丘对驾驶员视线的遮挡，更是容易导致车辆在沙漠里的追尾事件。为此呢，我们采取了一个措施，就是为每辆车安装了一个标志旗杆，插一面红旗，大约有5、6米高啊，这样后车就可以观察前面车的红旗来确定前车的位置。所有这些异于公路驾驶的沙漠驾驶特性，让岐山明和队友们花了近2年的时间，才彻底掌握沙漠驾驶的技巧。既然在沙漠中执行返回舱搜索回收任务需要克服这么多的困难，那么这次为什么要将长征7号运载火箭的返回舱着陆场选在这里呢？这个呢，和它这个飞行实验的目的是密切相关的。因为咱们这一次是多用途飞船的缩比返回舱，它是为了多用途飞船的研制获取一些基础的气动参数。那么要获取这个气动参数呢，就需要一条气动环境非常严酷的这么一个单道，而且必须让它是单道式返回。而此前的返回舱着陆，我国全部采用升力控制式返回，这种方式可以随时纠正飞行偏差，使返回舱的着陆点更加精确。那么单道式返回呢？我举个例子，你比如说一个射箭运动员，他拉弓射箭，他是瞄着靶心去的，但是呢，当这个箭雷旋的一刻，他就决定了这个箭会飞到什么地方去。这样的话，它这个着陆区的范围就会非常大。这个是长征7号运载火箭的返回舱任务落区概况沙盘，红线包围的区域涵盖了返回舱着陆的预计落点。这个620公里乘35公里的区域是以往搜索返回舱范围的17倍。从搜救角度讲，它不是一个理想的地貌；但是从返回舱着陆这个角度讲，它是一个理想的地貌，因为地质比较松软，而且我们这次呢，主要是想拿到完整的实验数据，从这个角度讲是非常好的。返回舱首次沙漠着陆，搜索范围广，一系列困难让这次搜索回收任务面临巨大考验。除此之外，这次返回舱回收任务也是岐山明所在的东风着陆场首次作为主着陆场启动。在过去的17年时间里，东风着陆场搜救大队的官兵们
虽然每次都参与演练，但这一次却是真正的实战。放眼望去，就感觉是一望无际的沙海。当然这个同时心里面也有点这个感觉到有点紧张。从任务角度来说，感觉到如果一旦落到这块区域的话，应该说搜索的难度应该是还是非常大的。面临如此大的挑战，祁山明和队友们将会有着怎样的表现呢？救生大队最终如何成功定位长征7号运载火箭返回舱？在发现返回舱后的回收行动中，又出现了哪些难题？返回舱落地后，又将对其进行哪些处置？军事纪实正在播出，搜寻天外来客，长征7号运载火箭返回舱回收纪实。进行第3次点火，返回自动结束。返回舱已进入返回轨道。从返回舱开始返回后，预先设定的数个光学设备开始接力测量，捕捉返回舱，传回清晰可见的图像。可以看出，此时返回舱的主伞已经打开，进入着陆的最后阶段。发信稍微慢一点，稍微慢一点。除了祁山明带领的搜索分队以外，地面还有另外3支搜索分队，4支队伍分布在返回舱预定落点区域的东西南北4个方向。与此同时，4架直升机也同时出动。我们的搜救力量分为空中分队和地面分队2大部分。空中分队的人员是乘直升机进行搜索的，他担负的主要任务是搜索和处置。由于这个直升机的运载能力有限所以说运载的人员和这个装备有限，所以说空中分队负责搜索返回舱后进行必要的处置。相对于地面分队，直升机能更快地定位，并且到达返回舱着陆点。然而，由于预计的着陆点区域大部分覆盖的是沙漠，在这种情况下，直升机的降落成为最大的难题。因为直升机在沙漠里面是无法降落的，它主要原因是有2个，它卷起的扬沙，一个是影响直升机飞行员的视线，另一个卷起的扬沙如果吸到直升机的发动机里面的话，会造成直升机发动机的损害。直升机无法成功降落，那么机上的搜救队员们就无法在第一时间内对返回舱进行处置。这个问题曾经困扰了搜救大队很长时间，最终大家想到了一个解决办法，就是我们选了一种特制的帆布，把它做成16块10米乘10米的小方块，然后用绳索快速的把这16块帆布连接在一起，然后呢，绳索的2端呢绑上沙袋，把它埋到地底下，让它生根，然后4周呢再压上沙袋。后来我们测试，抗8级风一点问题都没有，完全满足直升机停降的要求。到达返回舱着陆点上空后，机上人员采取索降、滑降的方式到达地面，搭建沙漠中的简易直升机停机坪。这样一来，直升机便能够成功地在沙漠中降落。为了确保最后任务的成功，东风着陆场搜救大队已经对他们发明的这个简易停机坪的搭建进行了几十次演练。随着返回舱离开最后一个光学设备的捕捉范围，现在屏幕上失去了有关返回舱的任何影像。根据最后一次对返回舱落点的预报，
地面分队和直升机分队一同向目的地开进。然而，返回舱的精确位置究竟在哪？处于什么样的状态？所有人都无从知晓。就往前走吧，距离返回舱着陆已经过去了10几分钟。在以往的返回舱回收任务中，从返回舱着陆到发现返回舱之间的时间间隔，从未达到这么长。你比如说，我们载人飞船回来，因为它是升力控制返回，它的着陆区面积非常的小。我们目前基本上能做到舱落即到，就是返回舱一落地，我直升机就能到达这个上空。包括我们这次的单道式返回，着陆区面积非常大，事先并不能准确的知道它落在什么地方，所以呢，返回舱着陆的时候，可能直升机距它的距离还比较远。20分钟过去了，终于，直升机捕捉到返回舱的图像。我们直升机一般的飞行速度每小时可以到240公里左右。昨天呢，我们的直升机在60-70公里以外就抓到了星标。那么60-70公里的速度对直升机来讲，也就是20分钟的样子。就是平常20分钟，我们每个人觉得很短，20分钟嘛。但是呢，在搜索过程中间，返回舱已经落地了，大家老感觉到，哎，怎么老不来啊？怎么这么长时间了？感觉太慢。然而，由于沙漠地区常年大风，返回舱的主伞没有收拢起来，被大风吹起的主伞仍然带着返回舱，始终无法彻底停止运动。搭乘直升机的搜救队员们必须迅速将返回舱与主伞脱离，防止主伞带着返回舱移动，造成设备损坏。如果按照以往演练时的情况，搭建简易停机坪供直升机降落，至少需要2个半小时的时间。然而，出乎所有人意料的是，返回舱最终的落点没有在沙漠中，而是在地质较硬的戈壁滩上。这种情况下，直升机便可以直接降落。从另一架直升机上传回的图像可以看到，直升机落地后，2名搜救队员迅速冲向返回舱的位置，将伞绳割断。冲过去的时候，风是刚开始还比较大的，拖着返回舱比较快，最后快到跟前的时候，这个稍微速度就降了点，但是还在一直往前跑着呢。现场上去直接就对那个绳连接带，就第一个绳子直接砍了，完连着就接着第2刀，2个带子下去以后，这伞直接塌瘪了，返回舱也不动。切断了主伞的作用力，返回舱终于停止运动。漫天黄沙中，搜救队员在靠近返回舱的地方立起了一面国旗。19个小时的太空之旅，高速穿越大气层产生的高温，使得返回舱表面现出微微的金黄。这个凝结了中国航天人的汗水，也寄托了未来航天梦的返回舱，静静地躺在祖国北部的戈壁滩上。
经过2个小时的沙漠驱车，岐山明带领着地面1队也到达返回舱着陆点。他们也终于能近距离地看看这个为之苦练3年的大家伙。找到返回舱只是任务的第1步，现在岐山明他们要把它完好无损地从这片戈壁滩运输出去。我们要对这个返回舱进行这个安全加固。我们在这个平板运输上有装了一个返回舱座架，返回舱吊车把返回舱吊起来以后蹲在座架上，然后给它把罩衣返回舱罩衣给穿上，主要是保护返回舱的这个不受风沙啊、石子啊等这些损害。在这个罩衣外面再围一圈卡箍啊，卡箍通过拉引器啊与这个车厢板进行这个固定，这样固定以后，这个返回舱就比较牢靠了，再实施运输。这17年来，我们时时刻刻的都在等机会，等有一天呢，着陆场能回到我们东方，这几代人的努力，能够实现一次真正的飞船的宿舍回收、航天员的宿舍救援，也是圆了就是我们基地几代人的梦想。车队载着返回舱驶出沙漠，扬起厚重的沙尘。对于东方着陆场搜救大队的队员们来说，数年苦练，伴随着这大漠的夕阳，也告一段落。长征7号返回舱的成功回收，将为我国未来的航天事业提供重要的研究数据。在祖国北部的这片茫茫沙海中，英雄的航天工作者们在这里洒下了辛勤的汗水，也收获了胜利的成功与喜悦。他们承载着人类最伟大的梦想，航天人的征途在那浩瀚的苍穹。中部战区陆军狙击手比武竞赛即将拉开帷幕，这是中部战区成立之后的首次狙击手比武大赛。而在这次比武竞赛中，54集团军参赛队能否经受重重考验？一名预备队员又是怎样走上赛场的？他和队友在赛场中经历了怎样的42小时？军事纪实近期播出《狙击枪手对决记》。